妈妈推着婴儿车走在大马路上，险象环生。还有骑士为了闪避，骑到对向车道去。因为这路旁的人行道上全被画上了机车停车格，行人被迫走在马路中央，与车争道，险象环生。因为你把人行道画了那么多停车格，就是剥夺掉行人走路的权利，那等于就会变成人车争道，其实这是很危险的。看看这停车格，几乎划到了一旁民宅门口去，人行道上几乎没剩下任何空间可以行走。还有这身障机车要骑上人行道停车，高低的落差让机车骑士一个重心不稳，差一点就跌了下去。这个都不骑不上来啊，都骑不上来，对不对？对啊。这让不少骑士看了傻眼的停车格，就出现在澎湖马公市区。不少人看了都直说，这样的设计根本大有问题，根本不顾行人的安全。不过也有当地居民说，这里的道路人行道就是这么窄，车格若不这样画，也找不到其他的替代空间。那它路本来就很窄啊，你怎么停它都是这样子哦。对，那是没有办法的事啊。人行道就变很窄。对啊，就变很窄啦、啊。那我们的行人是不是要往？又要往外面走啊？要往外面走。对啊。也是会造成危险、啊、是个案或是空间如果有改变的话，我们做滚动式的修正。当地居民看法两极，而澎湖警方也解释，因为马公市区道路狭窄，加上停车空间严重不足，逼不得已才会出现这样的权宜做法。只不过看在民众的眼里，这样的停车格设计还是让人看了直摇头。记者严玉龙澎湖报道。人行道上